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王文杰 Ariana 王的地产经济频道。我们今天呢来看一下 Cypress 的学区房，这里的学区呢都是 A 以上的学分。今天呢是到了 Cypress 的 Tongue Lake 这个小区。这个小区的房子，我们现在看的这个样板房是4155尺，74.9万。有5个卧室，4个半卫生间，然后还有书房和 game room。我们的小区的 HOA 费呢，现在已经是1784，一年。然后我们的这个地税呢，是3.48%。这里的学校呢，高中的话还是有很多 reward 的，除了 A 以外，还有很多 reward。这个房子的外观呢，是很多人喜欢的这种城堡式的这种外观，而且它全部都是石头和砖的，这种质感也是很好，而且很现代。这个我们一进来这个地方呢，也是一个挑高的一个小的挡雨的地方，这个门呢也是很厚重的一个门，比较现代风的。我们一进门的右手边呢，这边就是一个书房，书房的这个地方呢，还有一个 bay window 的形式。也是一直上挑到上面的高挑屋顶，这种圆弧的设计让这个书房的这个 view 特别的漂亮，而且这边两边的这个玻璃大门，你看这个宽度整个的这个门全部都是挑高的8 feet 的门。从书房走过来，这个左手边进门左手边这边就是一个客卧，然后外加一个客卧自带的一个卫生间。这个客卧呢，这个窗户是有2个窗户，相当于是加大透光的。然后这边的卫生间呢，是一个洗手台，然后淋浴，然后这里也是层高依然是比较高的。这个全房间，这都是8 feet 的门，都是8 feet 的门。这个衣帽间也是比较大的，相对于这个客卧来说。一进门，从书房出来这个位置呢，就是一个旋转的楼梯。这个旋转楼梯呢，你可以看到上面的这个vaulted 的这个 ceiling 非常的漂亮，而且充满了细节。这个 ceiling 呢，差不多是要大概就是1万块钱左右的这么一个 upgrade 的费用。我们往前走呢，这边就是一个小的储物空间。储物空间这边过来呢，跟餐厅相连的就是 dining room。dining room 这边还有一个这个小的一个吊顶，很漂亮。然后这个金色布置，这个3个大窗户可以采光。在这里整个空间的光线都是非常好的。从这个餐厅我们对面走过来呢，就是一个 media room。这个 media room 呢是 sliding door，这个 sliding door 呢颜色跟 media room 里边的颜色也是一致的，都是比较暗色的设计。大小呢并不是很大，但是呢层高还是可以，空间还是不错的。我们往这边走呢，这个就是高挑厅的，一直到顶的。大概有24 feet 左右的这么一个高挑的客厅，这边呢有壁炉，然后这边呢是电视墙设计，整个的设计呢是很简洁的。这边的这个 sliding door， 这个 sliding door 呢是 upgrade 过以后的，这个大概要1万多的 upgrade 费，至少要，它这个价格是不停的变化的，因为就是你要看这个 design center， 现在这个房子是没有现房的，所以说你可以建，但是你建的时候呢，你可以选这个 upgrade， 它不同时期的价格是稍微有些变化的。在这个客厅呢，你可以看到这个外面的这个 patio 大的这个 Texas 版的这个 patio 的这个大小，让空间感觉就是层高挑起来非常的敞亮。这个客厅的背景墙呢，它是用了深色加暗，然后给一个空间延伸的感觉。然后上面呢也是相配的这个
金色和这个黑色跟这个房子整体的风格都是特别的搭，然后一下就把视线拉高到最顶。这边的这个呢也是一样，这个颜色呢也是风格都是近似的风格，跟这个画的颜色基本上是很搭的，所以呢这个整体感觉还是这个一路到顶的这个 tile 的设计呢也是很现代风的，让这个壁炉这个地方感觉的就是让人眼前一亮。我们转过来看一下这个窗帘，这个窗帘这里呢，它也是上面加了一些小的细节，就让感觉视线一下子就把它拔高了。那我们的客厅的对面这边呢，就是一个早餐厅和厨房的位置。早餐厅这边过来呢，就是我们的厨房了。厨房这边呢是一个微波炉，然后烤箱。这边呢就只有这个上面的这个 oven 上面的这一部分，这是煤气灶。这里呢是我们的抽油烟机，这个抽油烟机的这个力度还是比较不错的，而且上面呢都是已经通到户外的，这个管道直接通出去的，所以这个油烟呢是直接抽到户外的。这个后面的这个 backsplash 也是这种黑白灰设计的，黑色、灰色、白色这种色系跟这个房子的整体是特别搭的，跟它这个 natural 的这个木地板，整个这个拍下来这个也是 upgrade 过的。正常情况下只有 tile 和这个地毯，但是呢你可以 upgrade 这种地板。这个地板呢，这个灰色，搭起来呢都是很自然的。这边的这个台面呢，这个中岛台的这个石材用的是整张的板，而且呢，这个是石英的，很漂亮的这种灰色系，上面带着细小的这种白色的花纹，然后这种金色的这个水龙头设计跟着灯跟它其他的这种装饰也是非常搭的，这是一个系列的。那这个是饮水的，这边的这个水槽呢是那种整体的一体式的这种四方形的这种水槽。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边的这个柜子也都是高挑的，一直到上面。然后这边呢还有一个窗户，我们这个窗户呢也是就是把这个光线一下子就照到了这个厨房。然后这边的这个冰箱，这个窗户呢跟我们的这个早餐厅那边的窗户呢是一种风格的，这个窗帘搭配也是灰色系的，很漂亮。我们走到这边呢，这边是我跟我们的这个 dining room 是相连的。那这个 dining room 这边呢，我们还有一个小的吧台和 pantry 的位置。这也可以放一些酒呀，就是做一个酒柜，或者是说 upgrade 到这一些那个放酒的酒柜都可以的。我们从客厅这边走过来，那就是我们这个经典的德州卧室的这个位置。这个主卧的面积是非常大的，相对于不管是层高来讲，还是这个窗户这种感觉空间，这是 king size 的 bed， 在里面这个空间是非常大的。而且它这种白色系，这种很天然这种设计，让你感觉非常的放松。这个吊灯呢也是很匹配的。然后我们到这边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卫生间。那这个卫生间呢，它实际上是一个浴盆和浴室分开的，而且两个的这种设计都很漂亮，空间也特别好。那这种呢就是已经包括在了 upgrade 里边，这个 commentary home 现在就是把这两块呢全部都包括在标准的这个房价里，70多万，我已经包括这两块。然后这是两个分的洗手台，两个分的洗手台呢，这个金色现在都很就是流行这种金色的设计，而且这个镜子呢是稍微可以移动的。如果比如说年纪小的小朋友，或者是说个子高的、个子矮的，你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来调整这个视线。这点设计呢是非常温馨的。当然呢，你也可以买其他自己喜欢的镜子。这个设计我是非常喜欢的。那这边呢就是这个马桶的位置。
这里呢是以其中的一个衣柜，然后一个衣柜，另外一个衣柜，然后这边的衣柜呢实际上是可以通到洗衣房的。我们洗衣房这边呢就可以走过来到洗衣房这儿，有脏衣服可以直接扔进来，省了很多的时间，而且呢更加整齐。这边的这个衣柜呢，可能是男士的，稍微小一点点，但是还是纵深还是比较深的。这个在 shower 旁边呢，有一个放浴巾还有毛巾的地方，还有手纸啊，都可以放在里面。这个 standing shower 呢，正好是在这个浴缸的对面。然后这里呢也是一个很 natural 的一个设计，就是灰色的。这个瓷砖呢跟这个 tile 的颜色呢和花色都是一致的。里面呢加了一些小的其他的类似色系的一些小的点缀，所以呢整体很漂亮，很现代。这个 shower door 也是很厚的这种钢化玻璃，同样也是这个金属的这个金色的设计，很漂亮，跟外面的那个水槽上的这个水龙头是一致的。我们这个浴缸的这个水龙头呢，这里也是一个金色的设计，很漂亮。它这有点像商业的那种水龙头的设计，这种还是比较少见的，但是呢，感觉是很搭。如果你是要买房、卖房还是投资房，都可以找 Ariana 王。我的电话是832-992-2517，我的网站是 houseinhouston.com。这个从旋转楼梯上来呢，就是 game room。我们一进来呢，这个 game room 是可以跟这个客厅来沟通的。然后这边的大小呢，还有这个采光都是很好的。这面4个窗户过来，然后这里可以休息，可以打这个桌球。然后这边呢，又是跟这个客厅的这个大窗户相连，所以这个光线整体通透性，还有这边的这个玻璃大门，还有这个窗户。这个小桌子我还是很喜欢的，它这面的这个 wheel 呢是我们这个吊顶，这个客厅的那个吊顶的空间，还有这边壁画的装饰，然后这个 game room， 然后下面呢就是我们的高挑的客厅，然后可以跟客厅这边沟通，然后可以在这里玩一个 game 呀，或者是说这里它都已经摆放了几个 game， 在这里玩一下 game， 这感觉是很舒服的，还可以跟院子，可以看到院子这种风景都是很漂亮的。我们过来以后呢，这边就是走过来，这边这个是一进门的左手边，然后呢是一个女孩的房间，这边是有一个房间的，这边是一个卧室。这个卧室呢也是，这个卧室是一个 full size 的床，所以呢，其实正常情况下呢，就是一个如果一个大一点的床放2个 nightstand。这边呢是自带一个全卫生间，一个洗手台，这一个洗手台，然后这边呢也是这个卫生间。这个卫生间呢，这个浴室呢是一个有窗户的这种浴室，而且呢也是这种整个房子都是这种黑白灰系的这种色系，整体搭的还是很漂亮的。这边呢还有一个小的单洗手台，可以就是外面 game room 也可以过来 share 一下这个小的洗手台和这个卫生间。我们这边走过来呢是2个卧室，这个卧室呢是 share 这个 Jack and Joe 的一个卫生间，我们进来看一下。这边呢是一个 full size 的床，然后这边呢就是卫生间。这里的这个窗户呢是一个 sliding 窗户，所以比较宽一些。这一头呢是它的这个小的一个衣柜，这个衣柜呢是通的，两边的这是一个标准的衣柜。我们走到这边呢，就可以看到这个双洗手台。我们这边是这个双洗手台，也是这种黑白灰这种基调的这种色系，跟这个房子都是很搭的。这里呢是走进来呢，就是它的卫生间了，也是很高挑的。走到这边呢，就是通向另外一个卧室。这个卧室呢是一个小的衣柜，然后一个 full size 的床摆放的是，然后这边呢是一个上下高挑一点的这个窗户，但大概的面积跟那边是差不多的。
然后我们走过来呢，就回到我们这个走廊，回到这里。这边我们移过来呢，还有一个就是2个小朋友的一个书桌的一个学习区，这个设计的还是挺贴心的。我们从客厅的这个 sliding door 出来呢，就到了这个德州版的大 patio， 也是挑高的这个层高，然后带一个下调的这种电风扇。看，然后这边呢，你可以装电视，然后这个也是 upgrade 的，然后你可以就是有选项，建商这里就有选项，就是你可以 upgrade 大概几千块钱，然后这个 patio 本身呢也是几千块钱，所以加起来如果这2个都 upgrade 的话，差不多就是1万多。但是呢，这个patio 是非常舒服的，它底下呢是这个水泥的做成的这种tile 的这种形状，但实际上是水泥做的，很结实。然后这个大小呢，还有这个 patio，就是你哪怕下点小雨啊、太阳烈啊，然后都是可以在这里就是招待朋友或者自己就是享受一下这个户外的生活。我们户外厨房这边呢是一个洗手水槽，可以刷碗啊，然后洗手用的。这边呢就是一个 griller， 这底下呢都是一些储物的空间，你可以放一些自己的工具啊，就是收的外面看起来就非常的整洁。这个呢是从早餐厅这里也可以步入到这个 patio。我们 Tanyan Lake 这个小区呢，它最大特色就是湖比较多。那这个湖呢，我们是可以下机动船的。这个小区呢，一共有300 acre 的这个面积，一共有14 mile， 大概这个沿岸就是沿着水线。这个 Tanyan Lake 呢，就是基本上是休斯顿这边最大的一个。就是属于小区内的湖，它是属于最大的。你不管是可以开船去吃晚餐，然后甚至可以去可以 ice skating 在湖面上，你就是在自家的这个后花园就可以有所有的各种的这种娱乐。这边呢有这个 clubhouse 呢也有这个 fitness center， 然后还有可以 rental 的这个party rooms。有 tennis court， 这边呢也有 lazy river， 然后 sliding tower， 还有这个很大的这种小孩的玩的这种 splash pad， 而且呢还有这种奥林匹克 size 的这种游泳池，也有 Laguna pool， 还有recession 的这个 stand， 还有 beach 这种沙滩。这边的这种 boating 啊 skating 啊，还有这种各种水上活动，都是所有的这种居住在这里的这个住户都是可以去享受的。Tanyan Lake 呢是在2016年到2019年的时候被评为这一年最好的这个 Master Plan Community。因为呢你这种水的这种娱乐是非常有特色的，而且呢你甚至可以开船去 shopping 和去吃晚餐，这个是很 fancy 的一件事情。那我们再总结一下这个房子。大概呢，我们先总结一下这个房子，就是一些 upgrade， 小结一下。这个房子呢，一共是有5室，4个半卫生间，3个车库。这楼上呢是有3个卧室，2个卫生间，楼下呢是一个 master bedroom， 还有一个客卧。那我们的这个 upgrade 呢，稍微总结一下，就是说我们的这个 patio， 看到这个 patio 就是德州版的这种大 patio，是8000块钱，然后 kitchen 这个户外的 kitchen 大概是5000块钱左右，然后这个 sliding door 呢大概是14000块钱，上下。我们的这个一进门楼梯上面的这个拱起来的这个吊顶。是1万块钱左右。如果你需要买房或者是卖房，请找 Ariana 王，我的电话是832-992-2517。